平常真的都是穿这么辣在卖，真的，真的，哎呦，你穿这样卖地瓜球，对，很多重机骑下从南部啊或是北部就会骑 Odobai来我们这里朝圣、哦，还有人在你摊位前面在跑街啊？对啊，就是因为他就来来回回骑了很多趟，然后我也看了他很多次，然后我就在工作，我就低头工作，然后就听到蹦了一声。哎、欸，真的是现场在操作的。对啊、欸，而且我超爱地瓜球的、欸，老板娘本人呢、啊？哎、欸，宪哥，你已经吃好了。他架起来，他架起来。对，这个就地瓜球，有没有看到？阿扁扁是地瓜球，请问这个老板娘平常真的都是穿这么辣在卖？真的。真的，哎呦，你穿这样卖地瓜球，哎呦啦，你看到你照片吗？哎，你这个该不会是在大甲那边吧？对，我看过你，真的，建哥，你看过是不是？我在上班的时候看过你。哎呀，大甲的那个，我们的那个镇南宫啊。对，这个老板娘很可爱，很可爱啊。她是因为一场很严重的职场性骚扰。最后突然间才变成老板娘，有这个故事啊？对，就是我19岁的时候，然后我就去我老公的摊位买地瓜球嘛。然后他因为上班，他都会喝酒，然后他就借着他的酒意搭讪我，然后我们就聊着聊着，我们就在一起。跟他也喝一杯嘛，对不对？阿尼亚修太好把了嘛，对呀，那个叫喝出力啊，那也很好聊了哈。两个人是因为聊得来是吧？就聊得来，然后过一阵子我们就在一起这样。对，最近爆红之后，就很多重机骑下从南部啊或是北部就会骑 Odobai 来我们这里朝圣，特别对，就是所以你这边是一个打卡的景点。对，就是除了来买地瓜球的，他们还会就是想要邀请我坐在他们的机车上，跟他们合照打卡。他有这种服务吗？你这样子，老公有一天会哎那 keep 退兵啊？哎，不会。不会啊，不会啊，生意有比以前好很多。哦，有，确实有。那要多买几袋才行啊，才能拍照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对你有这个目标吗？就比如说买两袋，就是至少要起销个25块嘛，对不对？五袋以上的话，这是偶像艺人。对了，这样也好玩啊，对不对？不然在重机骑士，多买一点。然后现在自装费通通啊赚的钱。对啊，我老公就笑说，现在赚的钱都拿来。不会，但这个自装费也没有多少，对啊，因为布料很少，也偏热哎，偏热，就是以前啊，可能上班不会天天化妆，但是现在太多人来跟我拍照了，必须要打扮，就会每天化妆。哦，老公今天有陪你来吗？在那边，在那边哦，老公看得很紧啊，老公看得很紧。哎呦，哦，注意啦，注意啦，这里上，六，这六位都是啥？不是啦，那个是来朝圣。哦，来朝圣摊位的，我来朝圣，来吓死六位都是六位啦，他这里六摊都是有老公。你这样就很像想到以前那个作文题目，我的爸爸鱼贯而入的回家了，陆陆续续回家，太可怕了，不能这样。还有人在你摊位前面在跑街啊？对啊，就是因为他就来来回回骑了很多趟，然后我也看了他很多次，然后我就在工作，我就低头工作，然后就听到蹦了一声。哦，特别是低头的 moment， 因为你又低头工，炉火准备起来哈，来来来来来，开始了，开始了哈，来来来，开麦了，开麦了哦。我不会唱，你不会唱，不会唱，你不会唱，小米抓的，抓的，抓的，什么？他不会唱，什么？会唱的是他老公，没有错，老公，来老公，老公，老公，老公。救救他！他直接就招了，会丢啊！直接招了！哎呀，压个单会哈，就很快，包很快。哎哎，你炸的很好吃，我刚刚有吃你炸的，很好吃。够你啊！啊，结果林博是看板娘啦，没抓到。一个内场，一个外场啦，老婆是看板啦，哎呀！好，来来来，火火就起来，火起来。是超哎，而且他们是直接把那个真的路边摆的那个大的瓦斯扛来，整个就来了，真的很有感觉。现场来做这个地瓜球，有没有看到？从小吃到大了，有没有？来点那 QQ 啊，那呼叫，好吃啊！快乐 QQ 球，